第36集，中国近代大数学家华恒芳。阿福，你在哪里？我在这里，这里真好玩。阿喜，这是什么地方呀？这里是中国近代大数学家华恒芳的故居。我知道华恒芳，华恒芳和徐寿一起制造了中国第一艘机动轮船。嗯，华恒芳自幼不爱读45经，靠专心自学，2年学会了9部古算书。这么多啊。这是不对不对，何事不对？你看，持枪仰射，子弹在飞行之时呈抛物线状态，而持枪俯射，为何子弹也会呈抛物线呢？哦，原来是此事，我已有研究，所以对此已有解答。徐兄，你跟我来。就是实践得真知。华恒芳这么棒，他的家人一定很为他高兴。说到华恒芳的家人，怎么了？1865年，曾国藩、李鸿章创办江南制造局于上海，将华恒芳和徐寿调往上海乡办江南制造局局务，借奉调机会，华恒芳顺道去了趟档口，回到家里。我已经托人去请医生了。请了很多医生，吃了很多药，都不见效。很快，华恒芳便来到上海，加入到江南制造局的工作中。没想到，华恒芳刚到上海，便接到了儿子夭折的凶讯。华恒芳很悲痛，却没有时间回家，挥泪写下了4首悼诗。其中一首是这样写道：似能解语而未雅，了不关心我岂呆，知道只缘留一面，不应千里早归来。华恒芳公务匆忙，常数年不归，归来未几时又离家，一直没有很多的时间陪妻子。多愁善感的邹佩兰只能在诗词里诉说自己的悲伤和寂寞。一语成谶，不久邹佩兰就因病去世了，年仅39岁。华恒芳慌忙赶到家中的时候为时已晚。他为了国家真是付出好多啊。别伤心了，想想开心的事情吧。什么开心的事啊？华恒芳在妻子过世以后更加忘我的工作，给后人留下了累累的硕果，写成了《开方别墅》《开方古意》《树根树解》《鸡叫树》《学算笔谈》5部数学著作，给后人留下了一笔宝贵的遗产。这些难道不值得高兴吗？嗯，